春去春来，花落花开。曾经鲜花怒放，而今凋零飘落，时光匆匆又是一瞬。在这短如昙花的季节，看那漫天飘飞的落花，印记着我们那曾经走过的青葱岁月。又是花开花落时，在古诗词里静赏花开花落，坐看云卷云舒。荷船花落堂，孙光献花落烟薄，谢家池阁寂寞春深，翠娥清脸一沉吟，沾巾无人知此心，玉炉香断霜灰冷，莲铺影凉雁归鸿兴，晚来天空悄然孤眠，枕檀云寄篇，点绛唇花落花开送，秋虫花落花开，等闲不管流年度，旧游何处浅立空凝住，惊拍栏杆忍见春江暮，凭风絮为人飞去，散作愁无数，贺新郎花落风初定送，和梦桂花落风初定，以微澜钟情欲诉，踌躇不忍把酒问春春无语，吹落犹沉怎认，带泪雨红妆拈尽，不到艳闲春将去，勿提真唤起年年恨，芳草露人愁甚，浮生一梦黄粱枕，且不妨狂歌醉舞，主坛挥柄金鼓平泉聚尘土，谁是当年豪盛，但无柳依然桃令，千古兴亡东流水，望孤鸿梅处残阳影，无限意伤春星，花落又作名，王傲报道花开方自喜，忽闻花落更成伤，东风太是无情物，故作春来一日狂，踏沙行花落闲庭明，夜玩玩花落闲庭，春归小院沉沉嫩绿莺初转，昼长人尽掩重门，愣言独把花阴转，青丝悠然沉情尽浅，一帘幽霭东风晚，数声啼鸟欲黄昏，满街月影成成见，清平乐盈盈花落明，夏完唇盈盈花落，无奈东风恶，泪滴花红花命薄，颇似愁人漂泊，珠帘半卷窗开，惜花懒傍妆台，梦到画桥深处黄莺唤得春来，浣溪沙青周知其花落花开正掩门，忘机不时绕阶尘，既无于是称闲身，梁燕依然同逆旅，林莺争解换乡人，悔将心计托归云，卜算子花落小楼寒清，向红作花落小楼寒，客散重门静，明月随人出画廊，区区栏干影浅醉几增仙，薄睡匆匆醒，也似相思也似愁，人比秋风冷，花落尽现，曹家达头跟陶叶两茫然，大令风情一往年，空有愁烟如草长，一春风雨渡江船，鹧鸪天又是花开花落时近现代，李济熙又是花开花落时，凭栏兀自树花枝，心如落半分无助，知觉纷纷不自持，当日是踏重提，修拈罗带在题词，心间旧宿知何事，一段风情诉与谁。